我相信你，我不希望你们任何一个人死。如果真的是阿莫做的，我愿意替他以死谢罪；如果不是他做的，我希望我死后就不要再追究他了。 面膜阵已经停了，罢了。事出紧急，情有可原。面膜阵一停，不知阿莫情况如何？送他去朝云殿调养生息。既然这个赤云也是来救阿莫的，派人把他送回去吧。是父，既然面膜阵已停。 母亲，你醒了，母亲。我的墨儿，母亲，母亲莫急，阿莫现在已经没事了。真的？嗯，阿莫现在就在隔壁房间，母亲随我去看他便是。啊，快带我去看墨儿。母亲，你慢点儿。姬姨，怎么样？ 那么物死了没呀？但愿死了，害得我被父王责骂。责骂？你父王为何责骂你？还不是那个魔物惹的祸患。哼，本来就是魔物，只是生了一张小贱种的脸，就把你父王骗得团团转，甚至于不念你和他的父子之情。你现在看清楚了吧？只要这朝云殿在宣阳山上一日，你我母子。 便是可有可无的角色，你的父王永远都不会重用你。你们四个真是好啊，想代我做主了。陛下，这都是老臣一人的主意，与他三人无关。暗花，怎么连你也如此的糊涂？陛下，想当初。 老臣辅佐陛下，看着陛下率领宣阳军队横扫诸族，一举成为可以和玄武族平起平坐的王族，老臣余有荣焉。你是在提醒我，你有战功，我就不能杀你。陛下，老臣不敢鞠躬，老臣是想提醒陛下。 您打下这万古基业，是何等的困难！眼下的宣阳，外有玄牧虎视眈眈，内有小族祸乱不断。虽看似平静，实际却已到了危难之时啊！陛下，老臣年事已高，早已将生死置之度外，放不下的，就是这宣阳。
因为宣阳它就是老臣的家呀。那日王姬化身魔物，差点毁掉宣阳山，如果当时我们四人放人下去，宣阳山宫殿被毁事小，若是连累了我宣阳威望尽失，那才是最可怕的。到那个时候，内忧外患，臣科旧疾必定会趁此机会同时发作，我宣阳危矣，老臣又怎能看着自己的家陷入险境啊。安华，你年岁大了，又是一片忠心，起来说话吧。陛下，老臣有罪，不敢起身，老臣还有一事斗胆要说。说吧。现在大荒形势混乱，我玄牧和宣阳造成对立之势，边境的摩擦和几次小规模的战争已经埋下双方的仇恨，就算在民间，玄牧宣阳两族族民也是互相敌视，因此老臣认为宣阳玄牧必有一战，而我宣阳的实力本就不如玄牧，老臣认为我们应当主动出击，攻其不备，才有战胜的可能性啊。你是想让我主动跟玄牧王开战？正是。不可，绝对不可，一旦开战，首先祸及的是我宣阳百姓，绝对不可。陛下，暗华大人所言极是，我宣阳与玄牧积怨已深，两方必有一战，还望陛下再仔细考虑一下。怎么，又想代我做主了？陛下，臣僭越了，但臣也是为了宣阳，忠心可鉴。你们一个比一个忠心，难道就我一个人想毁掉宣阳吗？臣不是那个意思。你给我滚出上元宫，我罚你一年的领食。是，陛下。现在就滚。是。陛下息怒，臣等知罪，臣等不该擅自开启灭魔阵，叶斌甘愿领罚，微臣也知罪了，请陛下保住自己的身体啊。罢了罢了，你们都退下吧，灭魔之事就此接过，主动开战之事不要再提。谢陛下宽恕。